左脚向左大门进步，右脚同时跟进，同时两拳变掌，从右向下，向左向右做弧形运动，置于右肩前，两掌心斜向对，然后以两掌根为力点，从右上方向左下方消出，再回至右肩前，目视斜前方，左脚向左大门45度进步，右脚随即跟进，同时两拳变掌，从右向下向左向右做弧形运动，置于右肩前，两掌心斜相对，然后以两掌根为力点，从右上方向左下方消出，再回至右肩前，目至斜前方。右脚向右进一步，左脚跟进，两掌做弧形运动，抓握成拳，回拉至左胸前，然后两拳同时向前弹击，右拳弓臂横在胸前，左拳成肘，两拳先相对做仙人推磨，右脚向右进一步，左脚跟进，同时两掌从右向左，再向右做弧形运动，抓握成拳，回拉至左胸前，然后两拳同时向前弹击，右拳弓臂，左拳成肘，左拳在下，右拳在上，两拳心相对，做仙人推磨，目视斜前方。右脚向里靠，左脚向前进一步，同时两拳变掌，由外向内向上向下弧形运动，双叠掌指于胸前，两肘内夹，做观音叠坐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向里靠，左脚向前进一步，同时两拳变掌，右前左后，左下右上叠起，由外向内向上向下弧形运动，双叠掌指于胸前，两肘内夹，两肩沉落，腕力下坠，做观音叠坐，目视前方。左脚提起，长右足立步，左手在右手上方划圆弧，左手掌心斜向下，右手掌指朝上，做雀鸟过枝，目视前方。左脚提起，长右足立步，左手在右手上方划圆弧，左手掌心斜向下，右手掌指朝上，做雀鸟过枝，目视前方。左脚落地，右脚向前铺腿，身体向左转90度，以掌根为力点，右手从左胸前向右侧下切，左手从右臂下方向上挑起，置于左肩前，目视右前方，
左脚落地，右脚向前铺腿，身体向左转90度，以掌根为力点，右手从左胸前向右侧向下切，置于右大腿外侧，左手从右臂下方向上挑起，置于左肩前，目视右前方。脱脚叠进步，身体右转90度，右掌变成鹤头手，左掌心朝上，然后两手同时向右做摇的动作，叫青龙滚水，目视前方。脱脚叠进步，身体右转90度，右掌经小缠腕的动作变成鹤头手，由左向右平摇，左掌由下方向上向前推脱，做青龙滚水，目视前方。两手抓握成拳，右脚向前叠半步，随即两脚向前跳起，同时右脚蹬出着地，做猛虎跳剑的动作，然后两拳变掌向前推出，同时身体前倾，两掌先朝前，做鹤掌推山，目视前方。左掌下沉变拳，右手上提抓握成拳，然后左拳上提，右拳下拉，右脚向前叠半步，随即两脚向前跳起，同时右脚蹬出着地，做猛虎跳剑的动作，然后两拳变掌向前推出，同时身体前倾，两掌心朝前，做鹤掌推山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后撤，左腿屈膝，两掌回拉，外旋，然后两掌内旋，两肘下沉里夹，指于胸前，两掌心向内，右脚后撤，左腿屈膝，两掌回拉，外旋，两掌心向对，然后两掌内旋，两肘下沉里夹，指于胸前，两掌心向内，做两鹤相会，目视前方。两脚同时向前叠进步，然后以两掌背为力点，向前方弹击，掌背朝前，两脚同时向前叠进步，然后以两掌背为力点，向前方弹击，掌背朝前，掌指朝上，掌心向内，做鹤翅扑面，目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左掌经右臂下向外挑格，右手屈腕长鹤翅手，向右拉至右肩外侧，做白鹤引技，然后右掌四指向左斜向方插击，
左鹤翅财腰，目视前方，上动不停，左掌经右臂下向外挑格，沉肘，竖掌于左胸前，右手屈腕成鹤翅手，绕左掌外侧，圈内向右拉至右肩外侧，右手加入左白鹤引进，然后右掌四指向左斜下方插击，左鹤翅抬腰，目视前方，右脚进半步，左脚后撤半步，整个动作身体左转180度，右手变拳，拳头朝上竖肘，左掌向外向上向内再向下弧形运动，稍顶腕，掌心斜向下，然后从右向左摇格，目视前方，上势不动，重心全移在左腿，右脚提起向右后方蹬出，做白马悬蹄的姿势，右脚跨步着地，同时两手变掌向前插击，两掌心朝下，然后右脚里收提起，长左独立，同时两掌抓握成拳回拉，屈肘，两拳置于胸前，两拳相对，拳心向下，目视前方，右脚着地，身体左转90度，同时以右肘关节为力点，向右前方扇击，左右的白鹤扇甲，目视右前方，右脚向外摆，左脚向前进一步，同时身体右转90度，以左肘关节为力点，向左前方扇击，做左的白鹤扇甲，目视左前方，
右脚里扣，左脚后撤一步，同时两拳变掌，从中向下、向左、向右做弧形运动。至于右肩前，两掌心斜向对，然后以两掌根为力点，从右上方向左下方削出，做黄牛洗脚，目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左掌外旋，从外向上向右，再向左下方做弧形运动，右掌下旋，向外向上，从右上方向左下方劈击。至于左腹前，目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以两腕背为力点，两掌从左下方向右上方走出，做白鹤斗铃，目视右前方。上动不停，两掌转腕，右前左后，腕力下沉，竖掌于右前方，左鹤翅垂落，目视右前方。收右脚，虚点地面，长虚步，做白鹤击脚，左手立掌，右手握拳抵于左掌心，从左腋前向右前方弧形推出，止于胸前中央，两臂形成五角状，做将军挂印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后撤，与左脚平行，呈平马，与肩同宽或稍宽于肩，两手变成虎爪状，从胸前内收至两腋窝前，先掌心朝上，然后两手内旋，使掌心朝下，由上向下用力按压，发出螺旋劲，止于两大腿前，掌根紧贴腿面，做半月沉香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向左脚靠拢，并步站立，两爪变掌，自然下垂于两大腿外侧，还原成预备式，目视前方。